天使妈妈和恶魔妈妈生活方式差距到底有多大？天使妈妈出门逛了半天，谢天谢地，终于有空位了。随后摸了摸自己的独子，旁边的妹子看到这一幕，立马母爱泛滥。天使妈妈十分亲切地让她感受小宝宝的跳动。这时一位男士走了过来，看到这一幕，简直少男心爆棚。就这样慢慢的整条街都被小宝宝萌化了。然而恶魔妈妈这边却让吃瓜群众们怀念起了自己的手指。恶魔妈妈则表示，孕妈妈的肚子可不是想摸就能摸的。路人看到后连连后退，不到五分钟小美就把所有人都吓跑了。现在整张凳子都是恶魔妈妈的了。恶魔妈妈十分满意。到了周末，天使妈妈正在为宝宝制作美食，泡了奶粉后还贴心的试了试水温。天使宝宝尝了尝，感觉十分满意。然而恶魔妈妈却是豪放派，不管不顾直接冲泡，怎么感觉有点了？你喜欢这样的吗，小宝宝？恶魔宝宝十分不满意，恶魔妈妈立马秒懂，立马又调制了一个与众不同的奶粉。这一次恶魔宝宝十分满意。这时快递小哥来敲门，原来是天使妈妈为小宝宝们买的新衣服到了。小小的，我的天，哪，实在是太可爱了吧。再看看宝宝的橱柜，这么多衣服，谁看了不羡慕呢？然而恶魔妈妈却突发奇想，想为自己的宝宝制作一个独一无二的衣服。恶魔妈妈画下了一个轮廓，然后剪了下来，怎么总觉得哪里不太对。不管了，没有真没比装订机更好用的东西了。这一件迷你衣服简直和宝宝绝配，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呢？想看更多有趣又好玩的视频，记得点击关注，下一期更精彩。